好，退回小心，对不起啊，小心哦，谢谢。创新的研发嘛，那接下来我们在创新研发这个部分有会投入到哪一些领域？大家成熟，认得成熟了，那我们这中间过程，我们也会来加以讨论。可以的哈。我想我们是一个新的业者，如果我们的建设方法跟所有既有的这个领先厂商来讲，如果一模一样的做法，我想肯定是没办法拼的。我们还在增加我们的客户，所以对我们来讲，可以看到我们在送我们的事业计划书，就是以 small sale， 因为你频谱越高的话，实际上它的覆盖是要越多的这个 small sale。频谱上来讲，我们必须要高低频谱的这个搭配，这个肯定我们是要这一次里面要努力的。所以，毕竟说那是16/1.8/2.1 1.8/2.1都可以啊。但是也会拿数量，数量是多少？上次我股东会讲过，至少10嘛。对，至少10嘛。我怎么可能跟 NCC 建议太多呢？他今天是在考核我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投资，你总要有收获嘛，对不对？每一个推举策略，都是一个考量。那么尤其是现在这个所谓阿铺已经平衡了，那就表示我们是个蛮这个 mature 成熟的一个市场。现在这个18.0MHz 跟21.0 MHz 其实这是一个很成熟的产品，那我们这个如果能够要得到，我们就很快就要投入这个建设，那来提供给这个用户最好的服务。我们除了服务我们现在的3G 的业者，那4G 甚至将来5G 的这个跟将来5G 其实都是可以用现在的这个频谱啊。对我们来讲哈，这个当然就是说把我们现有的这个频谱的把它做一个更完整的充实。我们对每次竞标都非常慎重。刚刚吕董有提到说那个共建还有频谱分享那个部分啊，我们乐观其成啊，因为这个基地台的投资在整个大环境下助抗的也非常严重，共用基地台这是一个最有效的方式。共用频谱的部分，我觉得共用频谱也是一个好方式啊，因为我们过去是主张共用这个基地台，共用频谱，把有限的资源最有效的应用。